那你还记得要娶谁吗？我知道我要娶的人是你，可我爱的人是他，不是你。你，好。如果你坚持要爱他的话，那我们的婚就不要结了。我会带着安安离开，立刻离开。好啊，你带着安安走啊。我受不了了，你老是拿安安威胁我。我知道我不该跟你生下他，为了弥补这个错误，我付出的代价够大的了。为了你，为了安安，我都答应要跟你结婚了，你还要我怎么样吗？你的态度都怪自己太过容易。浩天，你看这张笑得挺好。我觉得这张不错。这张确实不错，这套拍得挺好的，下面那套红色的晚礼服效果一定更好。好的，谢谢。啊，不客气。昊天，我再去挑一件衣服。在这儿啊？难道华森，你看我穿这个好看吗？你怎么在这儿？哦，对了，怎么会这么巧呢？怎么会在同一家婚纱店呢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说你要试婚纱是吧？真的没想到居然这么巧在同一家婚纱店啊。你们也要拍婚纱照？是要结婚吗？对啊，虽然我跟华森婚期还没有定，但是提前演习一下也是可以的。喂，昊天，干嘛一直盯着我看？喂，你可不要让别人误会啊，免得人家以为我才是你最钟爱的新娘子。杨真真，你少给我装！你明明知道我今天跟昊天在这里试婚纱，你就刻意跟来，你到底什么目的？我没有什么目的啊，我都说了多少遍了，真的是巧合。不过说实话，我还真的不想看到你，免得你一看到我就会发疯。你说什么？杨真真，哎，你干什么呀？有事？你放开我！杨真真，干什么你？有事，你冷静点。昊天，我才是你的妻子，你应该保护的是我，而不是他吧？哎！和你闹够了没有？昊天，你居然帮他不帮我？谁有理，我当然就帮谁。好，他有理，他有理。
记得要娶谁吗？我知道我要娶的人是你，可我爱的人是他，不是你。你好，如果你坚持要爱他的话，那我们的婚就不要结了。我会带着安安离开，立刻离开。好啊，你带着安安走啊，我受不了了，你老是拿安安威胁我。我知道我不该跟你生下他，为了弥补这个错误，我付出的代价够大的了。为了你，为了安安，我都答应要跟你结婚了，你还要我怎么样吗？你的态度都怪自己太过让你一直浪走。浩天，爱情始终有爱与被爱的不同，恨自己太过把你看得太重。杨振振，你开心了吗？你满意了吧？太过爱你，爱到自己心会痛。太过恨你，恨你不如恨自己软弱。我太过爱你，从没有想过被爱。报仇成功了，感觉很过瘾是吧？我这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好了，我换衣服去了。对我忽冷忽热，爱说到永久。是我不懂，我欠你的太多，都怪自己太过让你处于放纵。爱情始终有爱与被爱的不同，让自己太过把你看得太重，曾经有想过放手的念头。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你玩过回力架吗？你把回力架丢得越用力，它回弹后的力量就越大。无论你把它丢多远，它始终都会回来找你。就像你曾经对别人做过的事一样，你用力有多猛，将来报复到你身上就有多痛，你明白吗？你胡说什么？你凭什么这么教训我？我告诉你，你不要以为自己是心理医生就可以随便来评判别人的所作所为。我讨厌你，你滚远一点，你滚远一点！啊！小心。所有的人都欺负我，我只是想得到内心里最真挚的那一段爱情。我的所作所为全部都是为自己心里最珍贵的那一段感情，难道我错了吗？为什么所有的人都欺负我呢？我用尽我所有的努力，我到最后还是伤痕累累。他们都践踏我的感情，难道我就这么不值得被爱吗？不要哭了。我不要你们同情我，我告诉你，
你最好带杨真真离开，我再也不想见到你们，我再也不。